蓝冰把影视剧中的钢铁侠搬到了现实里，把不服他的科研人员彻底征服了。可穿戴机甲如果可以实现全军装备，那简直就是全军钢铁侠了。小兰子同志，如果让你全速制作出一套机甲，需要多久？我还真不清楚，不过我现在要再制作一台纳米战甲，如果你好奇的话，可以计时喽。现在再做一台？现在不已经有2台了吗？我现在要做的和你们之前看到的那2台可不是一回事，我要弄个新款的纳米机甲。怎么不一样？喂，王部长，我这里需要一些材料，需要你那边帮忙配备一下。没问题，你尽管说，我立刻给你送过去。那好，我一会儿发个清单给你，筹备齐了麻烦送到纳米实验室。没问题。终于可以顺便看一看小兰子同志做的新外骨骼机甲究竟是个什么东西。一条消息发了过来，这全都是各种稀有元素啊，这都属于被严格管控的东西，还要这么多，挖了个去啊！王部长，蓝冰派我给您送个东西过来。正是之前大首长亲自交给蓝冰的卡片，但凡是科研领域发布的命令，各个部门必须无条件响应。看来小兰子同志也猜到了，申请这些元素完全不在我的权限之内啊。小兰子同志，凑齐了，辛苦啊，领导。可别闹了，现在你是领导。对了，我听一鸣说你们要测试新的外骨骼机甲，开始了吗？哦，在天上的。在天上？我靠，一鸣在哪呢？我怎么没看到？就在天上啊！实验开始。这么多元素添加，和之前完全不一样啊！看来这真是要有大动作啊！这一天的信息量实在是太大了，我都有点接受不了。离谱，我只能用离谱2个字来形容。你这是要做些什么？当然是纳米机甲了，不过这次要做一套不一样的纳米战甲，所以我们要制作出一种新型材料。又是新型材料？老李，你有什么想说的？我还能说什么？习惯就好了。这次我来操作就好。这太夸张，这么多种元素整合，它究竟做出一个什么东西？我还是看着吧。这次要制作的新材料，感觉比之前的都要强大。搞定，开始。蓝冰开始添加第2种、第3种、第N种新元素。完成了。能量核心做好了吗？您稍等，快点啊！时间就是金钱。周老说他按照您的指示，已经做好了一个新的核能反应堆坯子，就差激活了。行，那就激活完给我，快！终于可以开始组装了。众人看着蓝冰对机甲安装能量核心、编译等一系列操作，都十分期待。哎，这个机甲的编号不是守卫尖峰了？湮灭者，感觉这次小兰子同志制造出来的东西真的不得了啊！可以启动了。谁啊？万司令。见蓝冰启动第3台机甲能量核心的动作停止，李德佑等人一头雾水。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吗？万司令。稍等，我先去接个电话。如果你们急的话，可以尝试自己启动机甲，很简单。这，您也太瞧得起我们了。哎，这个万司令早不打电话，晚不打电话，肯定是故意的。小兰子同志，好久没有联系你了。我和老刘现在正在去军区的路上，估计很快就能见面了。还有老邓，邓京业。老邓？谁呀？他是？老邓是海军司令，听说你帮我们改装了6代机和电磁坦克，这家伙羡慕的不行，非要亲自见你，和你谈一下海军武器升级的事宜。你让我和小兰子同志说，你说不清楚，一边去，合作事宜在电话里讲不清楚，如果你有时间的话，再让你和他面谈。好，那等我们到了再仔细说。这又是送上门的买卖啊！嘿嘿，老邓，你怎么回事？身为海军司令，怎么连这点气都沉不住？我这不是着急吗？我知道你着急，但你忘了大首长是怎么说的？哪有求人办事是在电话里求的？行，这次事成之后，我好好谢谢你。行了，走吧，上飞机。蓝冰挂断电话，火速回到实验室。报告，我这边测试一切正常。另外，这台机甲的探测仪显示，就在我正前方300公里的位置出现了军用运输机。我的也显示了，怎么办？军用运输机？万司令他们的速度这么快吗？对面军机上的应该是万司令，既然他们已经来了，那你们正好去给万司令打个招呼吧。好嘞。同时2人身上的雷达也瞬间锁定了远处的军机。陈长官，不如我们比一比，谁的速度更快？比比就比比，还怕你不成？如果我能赢下这场比试，那以后小兰子同志做出新产品，第一个实验的肯定就是我。好，竟然直接超过了音速，我靠，音速竟然还不是极限。不光是他们，在场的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看着屏幕。短短10几秒，速度竟然直接提升到了5马赫。我知道你在想什么。之前你见到的6代机就是小兰子同志发明的，极限速度30马赫。什么？3
30马赫，这不分分钟环游世界啊？那这台机甲的速度不会也有这么离谱吧？其实我也不知道，你自己看了。这怎么都10马赫了？与此同时，军机上马上就能见到小兰子同志了，真激动啊！海军马上就能拥有一艘全新的航母了。哦耶！什么情况？报告首长，雷达检测到了前方出现了不明飞行物，而且速度极快，请问是否改变航线？那你还等什么？立刻改变航线，绕开对方啊！成功改变航道，现在我们在另一个航道飞行。啊，不好了，那2个不明飞行物也跟着改变了航线。初步检测，对方的速度已经到达了10马赫。多少？难道我们被导弹追踪了？报告首长，越来越近了。刘国梁也在第一时间打开了雷达影像。没想到，居然有国家的导弹可以发射到我国境内。目前我国可以达到这个飞行速度的飞行器，也就只有小兰子同志发明的6代机了。但现在6代机已被严格管控，如果起飞的话，肯定是要报备的。现在看来，我们的确是被追踪导弹给锁定了。不行，再这样下去，我们肯定会被命中。汇报现在的情况。报告首长，估计要不了5分钟就能和我们正面撞上。我建议3位首长立即采用逃生方案。好。很快3人便背上了降落伞。蓝兵刚研发的机甲守卫先锋去迎接海陆空3位司令，由于事先未打招呼，3位首长以为是敌军发射的导弹，已经制定了逃生应急方案。准备好了吗？当然，快点的，怎么整说吧，马上要发生碰撞了。我数到3，咱们一起跳，不要犹豫。数吧，快数吧。3。看给老邓急的，跳伞还挺积极的嘛。咱们也跳吧，走着。于是3人背着降落伞都跳了出去。这2个老六坑我，人呢？人呢？3位首长，那2个不明飞行物的速度似乎慢下来了。首长，我靠，不会已经跳了吧？啥？李安，你快看，挖了个渠啊！海陆空3位司令集体献祭跳伞吗？这是？咱们给他们接住，直接送到南方军区如何？我看成这个惊喜，相信他们喜欢。我靠，这什么？管他们什么，先开伞包啊！先开伞包，大不了拼了，摔下去也就碗大个疤。首长们好，降落伞很累赘的。就是这样会影响咱们的速度的。陈一鸣、李安，到底什么情况？不要逼我开大招，我告诉你们。呼叫南方军区，这里是龙国1号，3位首长应急避险跳伞途中，被2个不明飞行员劫持，请求火速支援。哦，别紧张，都是自己人。啥？肯定是这俩破小子馊主意。不一会儿，陈一鸣和李安抓着3位首长就抵达了南方军区。少将陈一鸣见过3位首长。特种部队大队长李安见过3位首长。你们成啊，胆子可真不小。就是，你看给邓司令吓的，人家头一回过来就给了这么大的惊吓。不要紧，这么劲爆的装备也是蓝兵小同志发明出来的吧？果然是牛，真是牛！我也不敢，这不是提高效率、节省时间吗？哈哈，先让我看看。真是可怕！这样一套一体制成的机甲，你们是怎么穿戴上的？什么情况？刚才的金属机甲，像水一样流动，这是什么？这是机甲的能量核心。按照蓝兵的说法，这个能量核心采用的是核聚变技术，里面有源源不断的能源。而我们刚才身上的金属机甲采用的则是纳米技术，这只是其中一种收纳方式。老万，这是你们陆军的新武器，你没看到他们刚才是怎么飞的吗？这肯定是我们空军的新武器啊！去你的！这是在我们南方战区发明的，而且名字叫做单兵作战机甲，关你们空军什么事？你们是开飞机的书客。算了，不跟你说归属哪个部队，咱们去问小兰子同志，看看他怎么说。去就去，这么厉害！如果蓝兵这个超级天才来改装我们的航母，究竟能有多强呢？很快，几人来到了军工部。这里是你们的军工部，简直就像是处在2个世纪。我上次来好像就是去年年初天啊。一般般，咱低调点。老万不对，万哥，一会儿你可得帮我好好说服蓝兵，一定要让他帮我们改造武器。我可决定不了什么，但你要记住，哪怕蓝兵拒绝了你也不能有什么过激的举动。我明白。3人来到了实验室，蓝兵正在熟练操纵着各种仪器，对许多不知名的金属材料进行编译分解。紧跟着是冷核聚变模组安装。可以了，湮灭者，这万司令、刘司令，你们什么时候来的？这位是，我叫邓经验。邓，您是海军的邓司令？是我。感谢几位国士长时间的科研，为我国的国防事业做出的贡献。哪里，司令真是太客气了。蓝兵也注意到了身后的动静。万司令、刘司令，好久不见。确实好久不见。小兰子同志，这位是海军司令，听说我们陆军的坦克和空军的飞机都是由你改造的，所以特地过来见见你。您好，邓司令。我没想到你又搞出这么大动静来啊！刚刚可是把我们吓坏了。
哈哈哈！也多亏这是你发明的，如果是其他国家的机甲，我们几个今天说不定就凶多吉少了。小篮子同志，你怎么突然就开始搞单兵作战机甲了？蓝兵和3位司令简单讲述了一下自己究竟为什么突然搞起了机甲。报告首长，小篮子同志说的没错，之前研制出来的外骨骼机甲，3位首长要看一下吗？听到这句话，军工部的科研人员脸顿时红了。这家伙什么意思？合着这副不是你的脸？好啊，那还由你来演示一下吧。我就算了，可难穿了，我怕。那么谁把你们那套外骨骼拿来给司令们长长见识？就是你们说的初代外骨骼机甲。没错。干什么？我才不穿！你要展示的，你不穿谁穿？算了，别穿了。这你也看到了吧？我只是接受不了那么中古的玩意儿，但凡它再先进一点，我也不会在这搞机甲了。有道理，的确是这样。万司令，我刚研制出来的机甲还差最后一个步骤，不如我先去将它激活了。之后你们有什么事情，咱们再详谈。当然可以，正好也让我们见识一下你新研制出来的机甲。这蓝色的东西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小篮子同志，你就这么抓着这个能源核心，真的不会出现意外吗？是啊，要不咱稳妥一点，这东西要是出点意外的话，咱们整个军区都要没了。不用，这东西安全的很，没有这么娇贵。紧跟着蓝兵走到了湮灭者面前，开始激活。能源已经接入，湮灭者正在激活，激活成功，管理权限已开启。该战甲已接入当前所有军事武器。什么事？不好了，司令，我们陆军所有的电磁坦克、机甲坦克忽然同时启动了，明明我们所有人都没有进行任何操作。什么？快接！那边说什么？刚刚空军基地打来电话，说所有6代机毫无征兆的启动了，不过也只是启动，并没有起飞。果然是这样。两位司令不要紧张，这其实是我所设计的一个功能，不光是坦克和飞机，就连这所实验室以及经我改造过的所有实验场地，此刻都被控制了。而控制这些东西的，就是我刚刚激活的机甲。海陆空3位司令经过蓝兵给的惊喜之后，终于见到了机甲战士湮灭者。两位司令也知道，在紧急情况发生的时候，每过1秒，战局的走向都会随之瞬息万变。而我设计这个功能，就是为了应对突发事件，只需要穿上这一台机甲，就能同时操控所有军工武器。只要掌握这台纳米机甲，就相当于掌握了千军万马。除此之外，还有一个附加作用，就是方便后续的管理。这个功能就绝对是一个大杀器啊！世界战争的格局都会因此发生改变。这个湮灭者能否让我亲自试试？你是什么事？要是也是我啊！3位司令，这次性能测试我打算自己上。你行？那你说你要测试什么项目？需要什么样的场地？我现在就派人帮你准备。我要测的是海陆空3期全天候作战以及极端暴力环境测试。海陆空3期测试有个技巧，就是设计越简单，零件越少，功能越单一的产品，通过率也就越高。就好比传说中的步枪之王 AK-47。啊，小篮子同志，其实没有必要进行这样严酷的测试。是啊，你这台机甲已经达到了世界顶尖水平。我既然能说出这2项测试，那就说明它绝对能通过。你们不必担心。那行吧，我帮你找个人，等培训通过了，我们的测试就立刻开始。不必了，这样太浪费时间，我亲自来吧。行，小篮子同志，你刚说你要亲自来。是啊，不行，绝对不行。蓝兵同志，不如这次测试就让我来吧，我已经熟练使用守卫先锋 SW-1 号了，相信上手这台湮灭者也会很轻松。不行，我来，我接触纳米机甲的时间比你早，操作肯定比你熟练。算了吧，你们就别掺和了，这次测试我亲自上。正在进行基因光谱扫描，扫描成功。我刚才听到了什么？基因光谱扫描？如果这个基因光谱扫描能够施工在航母上，那安全问题就再也不用担心了。测试开始，启动纳米虫通讯飞行器。你们快看屏幕，这应该是小篮子同志设置的通讯系统。按理来说，这条机甲的信号扩散以及接收范围都是很大的，而它之所以换成这种纳米虫通讯飞行器，那就说明，也就是说它很快就要飞出信号范围内了。第一个测试项目开始，飞行3万米高空。这都要飞到同温层了吧？你们2个还愣着干什么？赶紧穿上你们的机甲，跟着小篮子同志飞上去。啊！如果出了意外，一定要保证小篮子的人身安全，知道吗？明白。湮灭者当前高度为海拔3万的高空，看样子不会出现意外了。还好。接下来的测试机甲的防御能力，测试内容：3万米高空自由落体。什么？老万怎么这个超级天才这么喜欢作死啊？哈哈哈！别笑了，我看他出意外，你的航母怎么办？啊，一鸣，
李安，快去劝一下小兰子同志，实在不行就直接把他绑回来，不能再让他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了。首长，并不是我们不拦着，因为完全拦不住啊。不光拦不住，他还劝我们跟他一样，去进行3万米高空自由落体，来测试机甲强度。首长，我们已经劝不住了，要不您试试？小兰子同志，这次测试太危险了，赶紧终止吧。3万米高空自由落体，但凡是个碳基生物都扛不住啊。是啊，收手吧。放心，3万米高空对我们来说不算什么。这3台机甲都有我自己研发的系统，势能吸收率高达100%。不可能，这根本违反了物理学，不可能做到100%。我也不敢相信，100%可太夸张了。关闭引擎，接下来不启动任何功能，开始自由落体。哎，算了，拼了，成吧，大不了就是碗大个疤。此时在高速下降的陈一鸣，紧张的都快要哭出来了。军工部监视组，什么情况？100公里外发生爆炸？不对，蓝丁的机甲的能量核心用的不是核聚变吗？那刚才巨大的爆炸声音不会就是？这件事情已经超出我的能力范围之外了，必须尽快上报。不好了，万司令，军区极有可能发生了核爆炸。你想多了，我现在就在小兰子同志的实验室。刚刚我们还看着他完成了机甲防御测试，没有任何能量泄漏的情况，也没有你说的什么核爆炸。先这样。报告首长，我们已经定位了蓝兵和陈长官他们坠落的地点。马上给我备车啊！同时安排医护人员准备就绪。老万，蓝兵不会出事吧？从3万米的高空坠落下来，那个什么能量核心竟然真的抵抗住了，没有发生爆炸。测试通过，蓝兵居然没事。同时大屏幕上出现了一系列的数据。这些应该是小兰子同志、一鸣以及李安的身体数据。从这些数据来看，他们非常健康。小兰子同志之前说，他的外骨骼机甲的势能吸收率高达100%。那也就是说，刚才他们3人从高空中坠落下来的强大势能，全部都被他们身上的外骨骼机甲吸收了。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小兰子同志，既然测试通过，那你就回来吧。机甲也应该检修一下，再进行接下来的测试。不用检修，因为机甲没有出现任何问题。我已经把这台机甲现在的数据情况发送过去了。一点问题都没有。接下来是第3项测试，海洋测试。他们要去哪？查一下。看着3人飞行的方向，万志毅忽然有点慌。他们接下来可能要去的是马里亚纳海沟。湮灭者机甲战士作为新研发的军事武器，肯定少不了实地测试，所以蓝兵亲自上阵去极端环境进行极限测试。马里亚纳海沟，听到这个名字，万志毅整个人都愣住了。可能小兰子同志是为了测试出这台机甲的极限性能吧，就像之前测试电子坦克，只不过这次换成了纳米外骨骼机甲，而且还是穿在他身上，所以就看起来就比较危险。一旁的海军司令邓金业却是瞪大了眼睛。你们确定小兰子同志要去的是马里亚纳海沟？其实我们也不知道，只是根据他以往的行事风格，还有现在的行进方向，推测出来这个结果，而且可能性很高。身为海军总司令，他怎么可能不知道马里亚纳海沟？这可是当前蓝星最深的海沟，其深度高达1万米，哪怕将世界最高的珠峰塞进去，也会被全部淹没。能不能叫他们回来？这次测试的危险程度，可能比从3万米高空自由落体的危险性还要大。他做出来的决定，没人能劝得动。我们还是祈祷这套机甲能够抗住上万米深的海底岩墙吧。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啊！蓝兵3人速度全开，朝着马里亚纳海沟的方向飞了过去。很快20分钟过去，3人顺利来到了目的地。果然是这里。希望小兰子同志能够知难而退吧。接下来进行海洋测试，下潜到目标海平面1万米以下。你们刚才听到没有？刚刚他说这次的目标是潜入马里亚纳海沟，而且深度是1万米以下。在场所有人此刻都开始怀疑人生。我听见了，布隆。万司令，如果小兰子同志他们在海底出现什么意外，那可就真的完了。万司令，快想办法将小兰子同志他们拦截下来吧。放心，我这就通知部署在周围的海军，立刻对他们实行拦截。马里亚纳海沟区域有3个来自南方战区军工部的科研人员正在尝试入海，通知周围巡逻的海军，立刻对他们实行拦截。切记语气一定要柔和，千万不能惹对方生气，知道吗？收到。不好了，蓝兵他们已经冲进海中了，这也太果断了吧！别太紧张，马里亚纳海沟附近还有我们的潜艇，潜艇所在的位置大概在海平面以下6000米左右的位置，能够拦住就好。这下多亏了邓司令，不然就真的完了。众人一直关注着屏幕上实时反馈出来的3台机甲的数据。当前潜水深度为1万米，已抵达目的地总耗时35秒。35秒，1万米，
换算下来每秒就能下潜将近300米。海底10000米的压强最少也在101兆帕以上，而我们生活中的空气压强也才只有101千帕，足足1000倍的差距。那这个101兆帕是什么概念？101兆帕你可能很难理解，这样我给你举个例子，一头成年大象的体重在3到5吨重，而蓝冰他们潜入到10000米之下的感受，大概就和2000多头大象踩在身上一样。那这么说，蓝冰他们身上的纳米机甲的坚硬程度，可以扛起6000吨到10000吨的重物，这也太离谱了吧！不光是这样，你看看他们现在所处的环境，我靠，当前环境温度为320摄氏度，这温度感应器是不是出现问题了？怎么上涨的这么快？这是开水吧？温度之所以上升的如此之快，是因为蓝冰他们正在海底高速移动，也就说明他们所在的位置几乎和站在火山口没什么区别。但我好奇的是，他们测试完潜水模式，为什么还要在海底逗留？打开纳米探测仪，开启照明功能。众人看向屏幕，只见被蓝冰照亮的前方，正有许许多多奇形怪状的鱼在游动，似乎还漂浮着一些细小的微粒。这些难道就是刚才蓝冰说的什么纳米探测器？开始探测方圆10里范围，探测目标类型、矿物，探测元素氦3。他刚才说什么？如果我没听错的话，小蓝子同志说的应该是探测元素氦3。他是怎么知道海底有这种元素的？其实我也不知道海底有没有存在氦3这种元素，只是既然已经来到了海底测试机甲性能，不如顺带着探测一下。时间一点一点过去，326号探测器检测到目标元素，379号探测器检测到目标元素，543号探测器。智能系统的声音接连不断。居然在真的有，蓝冰小同志真的是神了！没想到氦3元素竟然这么容易就被找到了，运气运气！检测到远处海底正在发生板块运动。板块运动？你们见过真正的板块运动吗？正巧前面不远处在发生板块运动，我们去看看。这，听你的，小蓝子同志，万万不可啊！那可是板块运动，而且还是发生在海底，太危险了。板块运动，海洋也会随之产生波动，在那些海浪面前，军方的重舰都难以保持平衡。你现在所处位置是海底10000米的地方，威力比在陆地上要危险不知道多少倍，千万不要以身试险啊！你俩别听他们的，放心没事。既然你都这么说了，那我们过去看看也没什么大不了的。没错，既然你们都没什么意见，那我们即刻出发。就是这里了。警告：驾驶员当前所处位置的板块正在运动，即将发生碰撞，真的要地震了！蓝冰，你们抓紧离开！蓝冰，你们快撤！上方有巨石，再不走真来不及了！快启动核聚变打击！看着这一幕，所有人都惊呆了。这哪里是外骨骼机甲，这简直就是一台行走的核武啊！不可思议，太可怕了！如果这个能量核心可以装在我们的坦克上，还有航母上的大炮，是不是也要装上这样的武器？等完成这次测试，一定要和小蓝子同志商量一下接下来的改造事宜，不能再拖下去了。在看到蓝冰发射能量光束解决危机的时候，一旁的陈一鸣和李安全都愣住了。你刚才用的是什么？我们的机甲也可以做到吗？当然，你看旁边的峭壁，我看也快坚持不住了。我来，还有我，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一次性解决吧。好了，这样就不会再有延时耽搁时间了。而实验室看到这一幕的众人，顿时都陷入了疯狂。你们陆军还是真是有实力呀！别那么紧张，我们好不容易来到这里，为什么不好好欣赏一下这里的风景呢？您正前方的生物名字叫做断脚双眼钩虾，一个大学生居然把类似钢铁侠一样的机甲给造了出来，并且进行着非常极端的测试，还是在海底作业，把军区高层都给吓坏了。太可怕了！我收回我之前的话，我可能有些小瞧蓝冰制作的机甲了。刚才小蓝子同志手臂上的激光，或许才是最恐怖的东西。这台机甲不仅可以下海，还可以飞行，也就是说，它可以真正做到制霸海陆空。小蓝子真的改变了现在的战斗模式，真的可以做到以一当千。好了，继续前进吧。探测器已完成检测，当前区域氦负3矿物储量总和为5000万吨。我没听错吧？真的是5000万吨！蓝星上竟然还蕴含着这么大的财富，而我们都还不知道，足足是地面储量1亿倍的元素。之前检测出来，月球上的氦负3储量也就只有26万吨，可以满足全世界2600年的能源。原来我们坐拥如此巨大的宝库，多亏了小蓝子同志啊！没有他前往深海，这个宝藏我们可能再过多久也无法发现。这条消息万万不能传出去，明白吗？明白。明白，小蓝子同志，你检测到的元素可以尝试采集吗？我们整个国家都是你的后援。根据定位检测，蕴含氦3的矿物位置并不浮在海床，而是在位于海底6382米之下的位置，还要再往下6000米。这下白高兴一场，
哪怕浅一点也好啊。居然有足足6000米，简直不可能啊！那换一片海域吧，深度低一点的，或许还能够实现。居然在6000米以下，太好了！埋藏深度越高，矿物杂质更少，纯度更高，无法开采，节约运输成本也没用啊。我们现在是想运输都没办法。是啊，只有到了手里才是好东西。现在咱们只能看着开采。为什么要担心这个？这不都是小问题吗？什么意思？难道你有了开采的办法？开采矿物的东西不早就造出来了，而且都实现量产了。什么时候？我之前研发的那一批电磁机甲坦克，不就是开采矿物的吗？坦克还能入水？等，让我缓一下。喂，是小王吧？你抓紧去我办公室，办公桌左边的抽屉里有一份文档，是关于坦克机甲使用的说明书。就在抽屉里是吧？对，抓紧时间给我送过来。这辆坦克居然还有这么多功能，老万，这里面到底有没有说关于潜水的功能？等我找。找到了，真的可以潜水。很难想象，这样一台装置竟然是以坦克的形式出世的。你们看着写着潜水深度保险估计在3万米以上。3万米还是保守估计，难以想象啊！按照说明书来看，用电子坦克机甲来开采矿物，应该可以实现了。老万，像这样的坦克机甲，你们向小兰子同志订购了多少？没多少，也就只有几百辆吧。多少？上百辆坦克机甲？我记得军事竞赛的时候，你们不是只有1辆？那都什么时候的事儿了？后来我们找小兰子同志订购了一批，可惜只有几百台。对了，老邓，我们空军的6代机也只有几百架。你们这帮老六，怎么我就没直接和小兰子同志谈项目呢？要是这些机甲坦克在海里的表现真的太好的话，可别把我们海军取缔了。那不会，怎么能取代海军呢？毕竟我们的数量也不多，是吧？哈哈。老万，你们这坦克机甲既然可以在海底作业，那这装备就应该分给我们海军一部分。我也不多要80辆，我按照原价给你。去你的！你别想从我手里掏走1辆，想都别想。老邓都这么说了，我没记错的话，你们的坦克机甲还是会飞的。既然你要分给海军一部分，总不能不给我们空军吧？我要的更少，60辆就行。也去你的！你们想都别想，这坦克机甲无论是谁的，作用都是保家卫国。所以好东西都是要一起分享的嘛。去！你们仨别闹了，刘司令接下来需要你们空军利用6代机将坦克机甲牵引过来，然后开始深海挖矿。行，老万让你们的机甲坦克开到广场上，我现在就让空军基地的飞行员将6代机开过来。6代机一到场，计划立刻开始。没问题。这可是在我们海军的地盘，岂不是显得我们太没用了？小兰子同志你好，我是邓经验，有没有什么是需要我们海军帮忙的？一定全力配合。还真有，让你们海军的舰船离远一些，体量轻的有可能会被坦克入水的海浪掀翻。好，那啥？那我现在就让附近的舰船帮忙远离。邓司令别灰心，等这次测试结束之后，我会酌情帮海军提升一下装备的。好的，太好了，太棒了，郭爷，等你这句话等得我都快受不了了。喂，让马里亚纳海沟附近巡航的舰船和潜艇抓紧时间远离，就说是我的命令。与此同时，王部长的办公室中，也不知道小兰子同志的新机甲测试结果怎么样了。等等，万司令您刚刚说调集全部坦克机甲，然后把它们运到太平洋上。没错，快点的，全部开到广场上面，时间紧，立即去安排。是。见过3位首长，不用这么紧张，交代你的事情都已经做好了。所有坦克机甲正在朝着广场聚集，很快就能到场。老刘，你们那边的6代机什么情况？多久能到场？现在应该全速朝着这边飞过来，估计用不了几分钟就能抵达了。好，老万，你们陆军还是真是有实力啊！别那么紧张，我们好不容易来到这里，为什么不好好欣赏一下这里的风景呢？加大照明范围，帮我查找这些鱼类的资料。您正前方的生物名字叫做断脚双眼钩虾。就这样，蓝兵一边逗弄这些稀奇古怪、极为丑陋的鱼类，智能系统就在他的耳边讲解。老刘，6代机什么时候到？现在。好了，既然都到场了，那计划就可以正式开始了。所有坦克，听我命令，变形。虽然已经见过几台坦克机甲，但现在看到，仍然感觉相当不真实啊。绑缚牵引绳，所有6代机前往太平洋海域，目标马里亚纳海沟，即刻出发。万志毅一声令下，所有6代机带着机甲坦克就出发了。还是低估了陆军的实力啊！
这么多飞机坦克，放到哪个战场上都是王者啊！万司令，咱们怎么忽然有这么大的动作？是不是有战争要开启了？别这么紧张，如果真是战争的话，咱们可就不止派出这么点装备了。那倒也是，那究竟是为什么？告诉你也没关系。万志毅将蓝冰是如何让潜入海底，又怎样在海底发现了5000万吨氦3元素矿物的事情说了出来。海底10000米高压开采工具是机甲坦克，这东西还能用来开采矿物，咱们这样做真的保险吗？这一点你放心，小篮子同志在设计机甲坦克的时候早就考虑到了，不然我们也不会将所有坦克机甲派到马里亚纳海沟那边去。啊，这好了，这里的指挥任务暂时交到你手上，我还要向大首长汇报呢。是。万志毅来到自己的办公室，我是万志毅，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向您汇报。志毅啊，这么急着打电话过来，是工程上出了什么问题吗？首长，今天我们带着邓京业去了军工部，原本是想让小篮子给海军方面的武器升级，结果我们到了才发现，能别挤牙膏吗？快说！万志毅将蓝冰机甲测试的事情说了一遍。纳米核能机甲，你们军工部研制的不是单兵外骨骼吗？啊，对的，单兵外骨骼蓝冰他看不上。你是说蓝冰看不上你们军工部研发出来的单兵外骨骼，所以就选择自己研发，搞出了纳米核能机甲？是的，首长，我可以向您保证，这是我这辈子以来见过最科幻的武器。我这里有视频，马上给您发过去。你等一下，你去把那几个参谋都叫过来，就说有紧急事件。是。不一会儿，4位参谋全部到齐。都来了，快坐。首长，听说您叫我们过来是有紧急的事情发生，主要是让你们欣赏一段视频。欣赏一段视频。这是志毅，你来讲解一下吧。好的，几位首长现在看到的效果就是蓝冰发明的纳米科技，机甲基本上就算是大功告成了。纳米科技外加冷核聚变核心，这套纳米核能机甲的性能该有多么强大啊！我都有点好奇了。现在这套机甲在什么地方？我们能过去看看吗？志毅啊，这台机甲还在军工部吗？刚才还在，现在在海底准备开矿了。我们现在已经做完了准备手续。开矿？开什么矿？氦3元素的矿石。位置在哪里？总体含量有多少？话说找到的话，也是在海底1万米的深度。我们该怎么开采？总不能让蓝冰他们穿着机甲搬运上来吧？那得需要多久？这个要不咱看大屏幕。小心！几位首长请放心，继续看下去就好。这台机甲的性能远比我们想象中还要恐怖。这个威力也太恐怖了！不是击碎，而是蒸发。在海底蒸发一块岩石，这得是多么恐怖的温度啊！真没想到，这种科技竟然由咱们率先掌握了。据情报，蓝冰同志在对纳米核能机甲进行海底测试的时候，发现了大量蕴含氦3元素的矿物，存有量预估计为5000万吨。以上情报全部准确，请首长指示。既然如此，一切听从蓝冰的安排，所有部门必须全力配合。如果有人有意见，就让他来找我谈。最主要的是，如今马里亚纳海沟的归属权问题，命令所有部门做好对此次开矿行动的后勤保障，外交部门随时准备。接下来可能有一场硬仗要打，一切事宜以不干扰蓝冰行动为标准。是。同时，6代机和电磁坦克机甲正朝着马里亚纳海沟飞去。鹰降驻太平洋监测基地。我的上帝，如此强烈的板块运动！可就在他抬头的一瞬间，看见了无数6代机带着坦克飞行。爸爸接电话啊！不好了，不好了，龙国要来攻打我们了！什么？龙国来攻打我们？他们凭什么？开启自卫反击模式，一定让他们付出代价。怎么回事？你没听到我说的话吗？长官，不是我们不想打，只是龙国派出来的部队太强力了，估计我们连反抗的能力都没有。你什么意思？长官，我已经将具体情况通过内部通讯频道发送到您的邮箱了。行，这是龙国的6代机，我靠，怎么这么多？怪不得无力反抗。不可能，不可能，龙国绝对没有这个胆子，这件事必须得上报。我是国防部部长，我有一件十分紧急的事情要汇报总统。白房子办公室当中，说来也奇怪，龙国竟然就这么堂而皇之的放出来了，甚至不做丝毫遮掩。我怀疑这里面有诈。长官，不好了，海上监视基地刚刚传来消息，说龙国集结了大批量的军事武器，正在通过飞行的方式朝着他们快速接近，而且大有开战之势。你说什么？你调查清楚了吗？
我告诉你，这只是你的主观猜想，之后产生什么严重的后果，可都不是你能承担得起的。总统什么时候这么热爱和平了？不行，这个锅我不能背。和太平洋基地连线看看吧。这里是白房子，请汇报你们现在的情况。报告长官。就在刚刚，我们发现了龙国大量的6代战机和坦克机甲正在朝着东部海域集结。我怀疑很有可能目标就是我们。让我看看第一现场。龙国真的要和我们鹰将开战吗？不可能，龙国绝对没有胆子和我们开战。这些坦克机甲一旦进入我们的领土，顷刻间就能毁掉一个城市。长官，龙国的战斗机群和我们之间的距离已经越来越近了，要不要启动紧急预案？启动紧急预案吧，立刻启动，出动所有军事武器，通知所有部队时刻做好战斗准备，同时通知我国所有民众，让他们做好迎接灾难的准备。龙国的6代机和电磁坦克是要去海底挖矿的，却被鹰将误解为要开战。召集各个部门做好战事防御，所有人必须到，务必在龙国展露出真的目的之前，商量出一个真正的对策。是。众人来到白房子。报告长官，所有官员全部集齐。好，这是秘书播放了一段视频。长官，这是太平洋监测基地传回来的画面。就在刚刚，我收到来自东方的消息，说龙国正在进行大规模的军事调动，这些军事装备都来自龙国。等等，龙国的目标该不会是我们吧？怪不得长官会进行如此大规模的会议，居然真的要打仗了，而且还是龙国发起的对我们鹰将的战争。不用紧张，我已经想好了对策，做好随时启动核打击的准备。这就完了，所有人都懵逼了。不是，这么半天你就想出这么个玩意儿，这不就是同归于尽吗？核武并非要真的动用，只是需要你们将这个消息传播出去，引发恐慌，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是逼不得已，要怪就只能怪龙国。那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接下来只要将恐慌的消息传播出去，剩下的就交给我吧。北方毛熊国防办公室中，300架6代战斗机还牵引着100辆电磁坦克，而且这个方向还是朝着鹰将的国土去的。难不成龙国真的要打鹰将？有这种好事怎么不带我？想着，他掏出手机拨通号码。喂，许久没有和你联系了。我看到你们龙国要攻打鹰将的消息，请问这个消息属实吗？你肯定是误会了，我们龙国向来是热爱和平的国家，不会轻易挑起战争的。这次的军事调动，目的只是要去挖矿。挖矿？哦，好吧，挖什么矿？飞机坦克去挖矿？真的吗？难道是去挖鹰将国土上的矿？不行，我得赶紧把这个消息报上去，有大帝来拿主意吧。攻打鹰将，这不扯了吗？刚刚对方好像说是在网络上看到的。他直接通过渠道登录上了国际网站，网页刚刚刷新，铺天盖地的帖子顿时出现在屏幕上。好家伙，哈哈，鹰将那嘎达也有营销号，我们只是想挖矿罢了。随着来自鹰将的信息不断散播出去，整个世界都开始陷入恐慌。2个小时后，联合会议准时召开。怎么龙国那边屏幕还是黑的？怎么回事？难道没有通知到龙国？距离会议正式开始还有10分钟，如果龙国方依旧未能到场，就看他们放弃这次解释的机会。龙国代表一直漆黑的屏幕却在这个时候亮起，居然在这种关键时刻到场了。请问龙国代表，你们却不遵守时间，请问是对此次会议有什么不满吗？联合理事会议通知，我会议将于下午3点开始。我有迟到吗？既然大家都到齐了，此次紧急联合会议正式开始。接下来，我请大家看一个短片。请问视频中的军事武器是不是来自你们龙国？没错。很好，既然这样的话，那接下来的事情就好办了。我请龙国方代表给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没有告知联合理事会的情况下，就贸然举行如此大规模的军事调集？你们究竟是想要做什么？我告诉你们，这些军事武器在我们这不过是挖矿的工具罢了。这次调集只不过是想去深海挖矿，你们有点太看得起自己了。挖矿？开什么玩笑？不可能！你们启动了这么大批量的军事武器，怎么可能是为了挖矿？理事会会长，我要求现在就对龙国进行制裁。爱信不信，就这吧。等众人反应过来，就见属于龙国方的屏幕再次黑了，大首长已经下线了。岂有此理，真是岂有此理！鹰将代表，请问这件事你怎么看？我觉得想要印证龙国代表的话是真是假，去看看他们的战斗机现在的情况是最直接的方法。有没有哪个国家自告奋勇去看看龙国的战斗机群现在的状态？他说着，还下意识朝樱花和泡菜代表的方向看了一眼，可惜樱花和泡菜的首相就好像没听到一样。该死！
该死的龙国！报告首长，我们派出的开矿小队已经抵达目标地点，正在准备投放。好样的！终于要开始了。就这么简单粗暴的丢下去了？不知不觉间，我们龙国居然这么强大了。所有机甲推进加速，朝着海底全速前进。开采计划开始。居然真的把这么多坦克机甲搞来了！我去，真的可以开矿，这下计划就可以完美实行了。抵达的速度比我想象中还要快一些，看来军方的部门都相当配合嘛。接下来我会发送你们这片海域当中所有氦三矿石掩藏的坐标。而会议室的众人也在紧张兮兮地看着来自海底的画面。就这么简单吗？一个巨大的深坑就出现在了所有人的面前。这才过去了多久？挖了多深啊？报告首长，数据显示，已经挖了5000多米。多少？5000多米。按照蓝兵之前探测出来的数据，氦富三矿石所在的地点是海底6000米以下。那岂不是说，很快那些矿石就要浮出土面了？太好了，博弈！所有人都激动起来，赶紧安排所有部门随时准备接应从海底出来的坦克机甲，到时候一定要将所有矿物全部安全地运回国家。是。哎，这些坦克机甲是不是已经有些落后了呀？怎么开采速度能慢成这个样子？等这波氦三矿物运回去之后，对这些坦克机甲再进行一次升级吧。不光是坦克机甲，还有6代机。他说什么？还要升级？这还不够使吗？这都什么年代了？我要全都升级成冷核聚变反应堆。这，蓝兵似乎忘了自己的声音还和会议室连接着，而听到蓝兵的话，在场所有人都骂了。蓝兵研发的6代机和电磁坦克全体出动，只是为了在海底挖矿。无奈鹰将以为要开战了，而且蓝兵要把动力装置全部改为可控核聚变。没想到这么快，我们的军事装备就能再次升级了。是啊，哈哈哈哈！小蓝子同志，别忘了我们海军啊！我们海军可还是一次升级都没有过的。没问题。报告蓝兵同志，我们已经成功挖到目标深度，下方出现大量矿石，请问是否开采？稍等一下，正在检测当前矿物当中的氦富3元素含量，含量纯度在预计范围内，可以开始开采。所有人开始采矿。上百台坦克机甲同时开始挖矿，可真行啊！所有驾驶员准备好，第一波氦3矿物很快就会送上，随时准备接应。第一波开采任务完成，请接收原始。25号飞行员准备接收。释放矿石成功了，这一切少不了小蓝子同志在一旁指挥的功劳。而与此同时，国际会议上又没有人去调查龙国战斗机群的动向，难道你们就不害怕龙国的矛头有一天会指向你们？他没想到，往日对他言听计从的那些国家，到了现在居然统统都在装聋作哑。好，你们一个个的都装听不见是吧？既然这样，就别怪我以后翻脸不认人。殊不知鹰将总统在挂断视频会议之后，立刻就采取了行动。情报部门的人呢，抓紧来见我！立刻调集所有卫星，搜寻龙国的上空。他们进行如此大规模的军事调动，究竟是要做什么？好的，我给你1个小时的时间，如果找不到龙国军事调动的目的，你就准备引咎辞职吧。是。这才短短半个小时过去，这些坦克机甲就在蓝兵的指挥下开采出了上万吨的矿石，并且速度还在逐渐加快。现在的坦克机甲一次足足可以运送200吨的矿物原石。按照6代机和坦克机甲的数据，这2种军事武器如果全功率开启的话，一次运输500吨的矿物丝毫不是问题。现在运输回来的氦3元素矿物原石已经有多少了？已经上百万吨了。只要再有1-2个月的时间，我们就能把海底的矿物全部开采出来。照这样下去的话，龙国很快就有使用不完的能源了。我已经开始期待这些矿物全部运回龙国之后，龙国的军事力量将会迎来多么强大的升级了。忙完这波，一定要给我们海军的武器进行一次彻底的升级改造啊！不然再这样下去，我们可就真的要被空军和陆军彻底甩在后面了。怎么回事？还没有找到？抱歉，马上就能找到了。就这样，又过去了10分钟，还是没有。哎，怎么会这样？停，缩小，再缩小。很快出现在画面里的不再是一台6代机，而是一片6代机。看数量大概有300架。太好了，这应该就是长官要找的情报了。这群6代机所在的地方是哪？报告长官，应该是在马里亚纳海沟上空。马里亚纳海沟，难不成是打海怪？等等，龙国的坦克机甲阵列呢？不说是6代机拖拽着坦克机甲去哪了？这个我们也没有发现。没有发现？那我要你们干什么吃的？给我找。是。既然是坦克，肯定不会在水里。
一定要找到龙国坦克机甲的位置。是，长官等等，你们快看，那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不会吧？靠，这是？难道他们在测试这个武器的潜水性能？放大看看那台坦克机甲究竟是什么情况？是。那是什么？研究一下龙国挖的究竟是什么矿？快！长官，请问发生了什么事情？龙国现在正在开采的究竟是什么矿物？稍等，不会吧？找出来是什么了吗？应该找出来了。如果没看错的话，应该是蕴含氦钋3元素的矿物原石，而且氦钋3元素的含量十分之高。竟然真的是在挖矿！龙国竟然已经研发出了可以在万米之下的海域开采矿物的设备，过去捣乱。嘿嘿嘿！召集会议，必须阻止龙国这种行为。现在的龙国在擅自开采我们的矿物，有什么办法阻止他们？如果我没记错的话，马里亚纳海沟的位置应该属于公海吧？我们可以向联合理事会发起申诉，要求龙国归还这部分矿物，并进行谴责惩戒。这样一来，但起码也能拿到一些矿石。似乎只有这个办法了。好，我这就去联系联合理事会。对了，现在通知研发部门，要求他们必须在最短的时间内研发出来潜水深度可以达到万米的潜艇设备，并且还要具备开采矿物的功能。马里亚纳海沟下面的氦钋3矿物原石，我们必须争取。鹰将总统也来到自己的办公室。马里亚纳海沟的位置属于公海，里面所拥有的资源是属于全球人民的。现在龙国没有通过全球人民的同意就随便开矿，让他们为自己这种无耻的行为付出代价。为了扩大影响，鹰将也发布了声明，特地将此事上报了联合理事会。就是这样，让龙国陷入舆论风暴当中。长官英明，如果能将龙国现在开采出来的矿物掠夺一部分到我们手中，那核聚变计划就可以不用等航天部门，直接开始进行研究了。以龙国现在的开采程度，绝对可以帮助我们完成可控核聚变的研究。上次军事竞赛的排名对于我们来说也就没什么影响了。现在就看看龙国能在世界舆论中坚持多久，让你们部门的人加大力度。是。但随着时间过去，鹰将的情报部门也撑不住，直接被龙国网友击溃。情报部长也很无奈啊。京都，真没想到，咱们的外交部还没有出手，网友们就直接把这件事情摆平了。真不愧是我们龙国子弟啊！有这群爱国的孩子们，何愁国家不强大？哈哈哈哈！这是咱们的战争，总不能让孩子们冲在前面，把有关部门的人叫过来，我要亲自对鹰将进行回应。鹰将总统看到龙国的6代机群和电磁坦克，内心产生了恐惧，怂恿联合理事会要制裁龙国。真不知道鹰将哪里有脸面发出这样的声明的。不过这次我们还真的感谢一个人。众人纷纷投来好奇的目光，这个人是谁？那当然是帮助我们挖矿的小篮子同志。这话说的没毛病，没有小篮子同志，我们根本就探查不到海底居然蕴藏着这么多的矿物资源。还有6代机和坦克机甲这些设备呢，这些都是开采矿物必不可少的工具。蓝兵凭借一己之力，狠狠碾压鹰将，狠狠帮我们龙国出了一口恶气啊！首长好，不用紧张，把这张纸上的内容发到我们对外的通告上面，不用任何精简。是，通告很快就传到了鹰将。该死的龙国，该死！再这样下去，我们在国际上的地位肯定会受到影响。还让我去龙国拉矿，那是不可能的。长官，我有一个办法，或许可行。那就快点说嘛。现在和龙国硬碰硬，显然不是很理智的选择，不一定非要对龙国产生震慑效果，只需要震慑住其他国家就可以了。有点意思，你继续说。从现在开始，我们可以派出航母去海域上巡游一圈，这样他们就能知道我们鹰将依旧是其他国家望尘莫及的。派出我们的航母，那就安排下去，照你说的做。是。另外一边，马里亚纳海沟底部，海洋测试结束了，该进行下一项测试了。结束了，那好，我们现在就返航。谁说要返航的？海洋测试结束，接下来的是太空测试。太空测试，是我想的那个太空吗？小篮子他们要去进行太空测试，这是不是太危险了？整个实验室顿时陷入了沉默。既然选择相信他，那就相信到底吧。我发现蓝兵并非是那种会随意下决定的人。乖嘞，这么快？他用了多少时间？从蓝兵说话要进行太空测试，到现在才过去了不到半分钟的时间。半分钟？按照10马赫来计算的话，小篮子同志他们现在每秒就能飞行3000多米的距离，而太空距离地面只有100公里，也就是说，只需要不到1分钟的时间，他们就能抵达太空。之意啊，你尝试和蓝兵联系一下，问问他有没有把握进入外太空。好，启动太空雷达。蓝兵，听得到吗？这里是万智意。听得见，有什么事吗？是这样的，我正和大首长以及一些领导在观看你的测试画面。
请问对于这次太空测试，你有没有把握？会不会出现意外？谢谢大首长关心，不会出现意外。进入太空之后，纳米机甲的太空维生系统便会自动启动，可以实时保证驾驶员的安全。我方已经收到，请继续你的测试。所有人都震撼至极，感觉不可思议。俗话说，少年强则国强啊！有蓝冰这样的年轻人在，龙国复兴几乎是指日可待。实验室当中，千万不要出现意外啊！快看，他们已经脱离大气层了，气温正在以极快的速度降低。如果没记错的话，小兰子同志在进入纳米盔甲的时候，身上只穿了一层单衣。如果维生系统没有恒温功能的话，再过个2-3秒，小兰子同志就会彻底被冻僵。现在的数据一切正常，看来这个维生系统真的有用，那我就放心了。太好了，万志毅，我刚刚是不是听错了？小兰子同志说开启什么太空雷达？您没听错。那他研发的太空雷达在哪个位置？让我们见识一下。这个如果没猜错的话，应该在蓝冰的机甲身上。什么意思？这玩意儿还是随身的。放大这里，这个红点应该是蓝冰吧？按照这个波长传播的速度以及消失的时间来推算的话，这还真有可能是他的太空雷达。太厉害了！如果能把这个技术拿来用作大型雷达的研发，这个数字可能要突破10亿千米。也并没有这么简单。雷达信号最主要的除了距离，还有穿透能力。对，因为太空当中障碍物太多，如果没有合格的穿透能力，将那些太空垃圾和陨石判定为目标的话，警告！警告！发现大批量陌生卫星非法入侵我国领空。陌生卫星？什么情况？蓝冰在外太空发现了非法进入我国的卫星。这不是刚刚打开雷达吗？效率这么高。既然这套机甲可以成功抵达外太空，而且看着蓝冰他们3个人的生命体征还很正常，不如就把他们召回吧。可以。这是什么意思？这跳动的样子怎么看起来有点像手机来的新消息，让人想点一下呢？卫星继续放大，你们看，这是鹰将的国旗，还有这么多，居然在我们国家的上空，真是狗改不了吃屎，竟会做这些苟且之事。给我联系相关部门，我要发出通告，命令鹰将在1小时内将卫星调走，不然全部炸毁。万司令，这里是蓝冰，我在我国领空检测到了许多鹰将的卫星。我知道，你放心，我们这边已经准备和鹰将交涉，让他们给出一个合理的交代。不用这么麻烦。按照国际法，他国的飞行器在没有经过允许的情况下擅自进入我国领空会是什么下场？按照律法，非法进入我国领空的他国飞行器属于入侵行为，应该予以他们3次警告。若警告之后对方不做出反应，可以就地反击。那不就得了？我仅代表龙国命令你离开我国领空，限你3秒之内做出反应，否则后果自负。所有人都愣住了。蓝冰，是我。首长好，我正准备击毁非法入侵我国领空的卫星。什么？首长，是这样的，刚刚小兰子同志和我通话，问非法进入我国领空的飞行器应该怎么处置。我说要先予以3声警告，如果对方冥顽不灵，就可以进行反击。然后，但这样的话，会不会激化我国和鹰将之间的矛盾？你可以继续你的行动，但是你有没有把握全部摧毁？有十足的把握。那就让他们尝尝教训，让鹰将知道干扰我们必须得付出代价，保证完成任务。首长啊，如果灭得太狠的话，鹰将那边估计会不安生。呵呵，不安生又怎么样？有什么不满意的，让他们尽管来找我。是否将其全部击落？全部，一个都不要放过。蓝冰以一己之力碾压鹰将，大首长也为他撑腰，这下怕是鹰将的卫星星链是保不住了。蓝冰，尽管开战，不用担心后果，你后面有国家作为后盾啊。嘿嘿，我也正有此意，正在锁定所有陌生卫星，启动光束武器，准备进行打击。鹰将白房子，发生什么事了？紧急警报响了，我正在寻找问题，找到了。快说，怎么了？到底是？报告长官，正在显示有不明飞行物正在朝着咱们的卫星靠近。不明飞行物难道被龙国发现了？情报部门的人就可以全部去死了？尽快排查身份，必要的时候可以采取强制手段。长官请放心，我敢保证没有人可以发现我们卫星的存在。这种情况很大可能是出现了陨石或者太空垃圾。长官不要担心，在太空中撞到陨石或者太空垃圾是很常见的事情。此次行动，我们总共派出了300多枚卫星。1颗卫星的意外根本微不足道。好，等到制裁龙国之后，定然要让他们给点补偿。不好了，长官，我们刚刚进行了扫描，发现卫星上的雷达完全无法锁定对方，而且正在以极快的速度朝着我们飞来。
难不成是龙国的什么秘密武器？不会吧，快排查清楚啊！所有工作人员快速调整着各种设备的参数，这竟然完全锁定不了，明明已经开启全部功率了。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请长官指示。我们鹰藏从来都只有让别人吃亏的份，什么时候吃过别人的亏？得派个人将这件事情调查出来，立刻安排卫星进行躲避，千万不要合起硬碰硬。同时打开卫星同步画面。是，这是检测到我的存在了，想要垂死挣扎。呵呵，在摧毁这些卫星之前，先看看他们究竟想要做什么。扫描完成，信息同步实时展示在地面实验室当中。这是怎么样？看出什么端倪了吗？李老，经过我们的观察，这的确是一颗间谍卫星。这些卫星在我们上空，必然是不怀好意的。接下来就看小蓝子同志要如何处理这些卫星了。锁定这颗卫星，锁定完成。接下来将为您锁定其他间谍卫星，锁定完毕。这样太慢了，将长度控制在100米。我去，还能这样用？我们也试试。好，实验室中众人激动不已。好，就是这样，跟他们没有什么好说的。全都给他击毁了，让鹰将知道什么叫有来无回。若不是蓝兵开启太空测试，我们都不知祖国正在被这么多枚间谍卫星监视。鹰将这批间谍卫星必须全部摧毁在这里。这也太夸张了。看来这台机甲的性能才为我们展示了冰山一角。先把太空中的间谍卫星全部清除，然后一定要好好研究一下这台机甲。就是这样，痛快，太痛快了。鹰将白房子，什么情况？为什么卫星都失去联系了？赶紧查原因。报告长官，按照基础逻辑，每一枚卫星发生故障，警报灯就会响一次。按照现在的情况来计算的话，这个警报灯最少还要响几10次。还不能重新连接到卫星讯号吗？说话能不能？报告长官，我们的卫星很有可能正在遭受攻击，并且已经损失了100多个。啥？损毁了100多个？现在剩下的卫星已经开始将画面实时同步过来了。鹰将总统整个人都傻掉了，100多个，这才过去了多久？龙国，这一定是龙国搞的鬼！你们是干什么吃的？居然连一个小小的龙国都防备不住！你知不知道这100多枚卫星对于我们来说意味着什么？你们这群废物、饭桶、白痴！我命令你们全力保住接下来的200枚卫星，一枚都不许出现意外。难道这就是间谍卫星连被击毁前传回来的画面？还有没有其他视频？这是什么东西？难道这个东西的能量储备没有上限吗？别废话了，赶紧操控所有间谍卫星开始逃离，远离龙国上空，远离既定轨道。现在你们唯一的任务是将这些卫星保护下来。是。蓝兵同志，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当然是锁定所有间谍卫星，准备将其击落。就这样，3台机甲同时开始锁定。检测到当前剩余间谍卫星数量165，是否将其全部击落？全部，一个都不要放过。切换到实时画面看看。是。该死，那里面的究竟是什么东西？难道我们只能看着卫星不断爆炸吗？众人盯着屏幕，脸色逐渐惨白。画面中忽然闪过一道人影。这到底是什么东西？机器人，这好像是一个机器人。这个红色涂装看起来也十分的眼熟。什么电影来着？好像比电影里的还要厉害。你给我闭嘴！难道我们所有的卫星就要这么浪费了吗？只剩下50枚卫星，难道还查不清楚对方的身份吗？还剩最后几个了。把视频证据保存下来，同时给我查，这究竟是哪个国家的武器？我要和他们国家的领导对话。嗨，该死，这究竟是什么东西？人形机甲吗？仅仅靠着一个人形机甲就能歼灭自己的300多个间谍卫星，必须遏制，不能再任由龙国这么发展下去了。粉丝大人，蓝兵被我们抓回来了。你就是用一颗螺丝改造出第6代战机的蓝兵吗？知道你还问？放肆！这几天不好好更新，玩什么花火用？让你更什么你就更什么。我这不是去青岛出了点事儿吗？呵呵，大胆！这么严肃的事情还敢乐？啊？什么？让你演什么就演什么？没事少出去惹不该惹的人，他们水很深的。这怎么行？那您看怎么办？海军装备你毛也没改，你是不会吗？你才不会呢！那还等什么？赶紧去吧，迅速加入剧情。什么乱七八糟的？可能刚才炸得太猛了吧？报告长官，我感觉那套机甲有些古怪，但又有些不确定，让我再看一遍影像。你确定？属下也不敢确定，只是想要验证一下。那行吧，你最好是能从里面看出点东西来。
这台机甲并非是人形机器，而是有人操纵的。你们看这里，暂停。你们看它的动作，其实和我们人类是一样的。所以你的结论是什么？我的结论是，这是一套可以看作是拥有多种功能的盔甲，其内部就有一个人在操纵。对了，咱们有一部电影跟这个差不多。听到这个结论，办公室众人纷纷愣住。靠！咱们的科幻电影居然被龙国给实现了，那我们究竟该怎么阻止龙国呢？联系空间站，快！长官，我怀疑我们的空间站也未必是对方的对手，这样做只会激怒对方，甚至对我们的空间站造成威胁。是啊，他已经那么厉害了都。我是让你们联系空间站，让空间站的工作人员尝试联系这台机甲。你们还有时间在这里和我闲扯？难道你们想要看到我们的间谍卫星被对方全部击落吗？是，都跑这么远了，不用也没关系，锁定所有卫星。检测到来自鹰将空间站的连线请求，请选择应对方式：接通连线、挂断连线。鹰将的空间站竟然主动联系我，难不成是要威胁我？那就先入侵一下鹰将的空间站，就当做是开胃小菜了。就在他命令即将下达的前一秒，又是一道声音响起：龙国地面控制基地正在请求与您连线。小兰子同志，你压力不用这么大，现在在国际上已经没有人敢欺负我们国家了。这次跟你连线，就是因为鹰将的空间站尝试与你取得联系，我们推测这应该是鹰将总统的意思，所以接下来由我来跟他说两句，你接通一下就好。好吧，这里是六角大楼，我们已经掌握了龙国擅自攻击我们卫星的确切证据。我现在要求你们立刻住手，否则我们会在国际上严厉谴责你们这种行为。你们鹰将的卫星？我怎么听不懂你在说什么？我们什么时候攻击你们鹰将的卫星了？不要血口喷人了！你们这台红色人形机甲刚才攻击的和正在攻击的都是我们鹰将的卫星。到目前为止，你们已经击毁我国296枚卫星了。间谍卫星？可我们是在清理太空垃圾呀，296克，要不要凑个整啊？不过话说回来，为什么你们的间谍卫星会出现在我们龙国的上空？如果没有什么事的话，就没必要联系了。我们还要继续清理我们的太空垃圾。我警告你们，赶紧停止！我都已经连线了，而且还被言语羞辱。都这样了，间谍卫星居然还是被摧毁了。该死的龙国！不好了，长官，那3个金属人形机甲现在竟然在朝着我们空间站飞了过来。龙国不会是要对我们进行攻击吧？请求长官给予指示，请求长官给予指示。空间站不比卫星，一旦被摧毁，想要重新建造空间站，整个流程无比繁琐。鹰将总统整个人都愣住了。这样的机甲竟然有3台，如果空间站被摧毁的话，我们鹰将的航天事业将会直接倒退20年，绝不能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鹰将总统当即通过连线。龙国，赶快停止你们的行动！你们这是对我国的蔑视，是在激发我们2个国家之间的矛盾，否则我将会认为这是挑衅。别紧张，我们龙国向来助人为乐，他们只不过是想要帮忙检查一下你们的空间站。放心，我请你们了吗？这摆明了是冲着空间站来的。龙国的好意我心领了，只是我们的空间站上有专门负责检修的维修工作人员，暂时还是不劳烦贵国动手了。再次感恩来自龙国的好意。既然你们不需要，那就算了。呵呵。是，该死的龙国，简直是欺人太甚，我必须要让他们付出代价。此话一出，安静了许久的众人这才缓缓上前。目前不能正面对抗，现在的龙国正值意气风发的时候，我们绝对不能被龙国拿来当做跳板，帮助他们成为全新的世界霸主。怎么会这样？他们的科技怎么会瞬间大爆发呢？长官，这件事情的经过画面、卫星已经全部传输回来了，我们可以将这件事情稍加调整，然后公布到国际上。很好，把刚才的事情公布到国际上，让所有人都看看龙国的霸权主义。哈哈，好久没有这么爽快过了，太解气了。之前鹰将有多豪横，现在就有多憋屈。鹰将估计是很久没有被治过了，你们听听他刚才那个语气，我几乎都能听到他后槽牙摩擦的声音了。办公室当中，所有人脸上都洋溢着笑容。首长，这件事情我们占了上风，但依照之前的惯例，不难推测出鹰将很快就会有所动作，我们是不是要防范一下？的确，如果他们就这样偃旗息鼓，那就太不像鹰将的作风了。不过现在的龙国已经不是以前的龙国了，放心，这边一定会做好准备的，未雨绸缪吗？太空测试结束，综合评价勉强及格吧。速度方面还可以提升，攻击的方式也能改进一下，不过还算可以。小兰子啊，太空测试既然结束了，是不是可以返航了？好的，纳米机甲太空测试结束，准备返航。哈哈哈，等他归来，我就立刻和小兰子同志商量如何对我们海军的航母进行研究。窝野，普通的战斗机和坦克都能被改装成这么科幻。
如果以我们的航母为基础，再经过改造的话，那得有多厉害？按照小蓝子进行太空测试的速度，估计再有1分钟左右，我们就能亲眼这台机甲了。哦耶！怎么回事？小蓝子同志，这是在哪里？已经进入大气层了。哎，不对啊，这不是咱们龙国啊！李老，我怎么看现在的位置应该是在樱花上空啊？樱花上空，首长，不好了！现在小蓝子同志所在的地方是樱花上空。什么？你们不必担心，我只是顺路飞到樱花上空，然后给他们留了点惊喜而已。我研发的机甲不仅完成了飞越太空测试，还把鹰将的300颗间谍卫星给销毁了。在返回的途中路过樱花国，那就顺便给他们一点小惊喜吧。小蓝子同志，你说的给樱花一个惊喜，这惊喜究竟是什么？也没什么，就是路过樱花的时候，顺手投下了一颗微型炸弹。现在应该已经快进入樱花附近的某座海底火山了。等过几天，这枚炸弹会自动引爆，刺激火山喷发，然后引起海啸。这是为啥？樱花那边最近不是在污染海水吗？到时候那些不干净的海水，估计会倒灌回去一些，让他们自己尝尝咸淡。不愧是小蓝子同志，真是蔫坏啊！什么叫蔫坏啊？这叫执行正义。樱花自己不是说他们排出来的废水都是干净的吗？那就让他们尝尝味道呗。解气，真是太解气了！没想到小蓝子同志仅仅是测试机甲性能，就接连制裁了鹰将和樱花，真是大快人心啊！小蓝子同志，你现在返航，先来我们这里吧。收到。看来秦老是真的很宠小蓝子。哎，那我去通报一下，让警卫员们都放松警惕。可就在这时，蓝兵的声音再次响起：“报告首长，我已经到了，已经抵达您所在的坐标。”这就到了，我现在就联系警备系统的人，看看究竟是怎么回事。现在小蓝子同志已经在外面了，我们先去迎接一下吧。众人跟在秦老身后，一直走出办公室，来到小白楼外面。难不成是小蓝子同志走错了？不应该啊，我们发送给蓝兵的可是精确坐标。您给的坐标属于秘密基地，咱们得开车绕过去。好，备车吧，我也好久没开车了，这点路程我来开。就在这时，双方都停下了。他这是逆行吧？你个老家伙怎么开车的？看见我的车还不赶紧让开？您这好像是逆行了吧？腻的，老眼昏花的。看见我的路虎险胜了吗？在哪你都要让我。这位同志，我们是正常行驶，而且我们这好像是军车。我管你什么车呢？我让你说话了吗？哎呦呦，报案处理快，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不知道好歹。报啊，快点报！老娘我还有事，别让我再见到你们，见一次我打一次。大首长，您没事吧？我已经报案了，那边说会火速处理，马上给咱们一个说法。真是气死我了！过了几分钟，万志毅收到信息，首长。说怎么了？他们的处理结果是。你怎么搞的？别挤牙膏了，快说！罚款1000元，居家扣留10天。什么？还有王法吗？让他们领导来见我，我亲自指导。行了，这事不急，咱们先去找蓝兵。小蓝子同志，什么人？几十名士兵将这台红色身影团团围住，还有10名士兵快速朝着秦老靠近，将秦老等人掩护起来。首长，我来护送您。不用，这是军工部的蓝兵同志，他过来是特地来向我汇报新武器的测试结果的。你们不用这么紧张，都散了吧。啥？小蓝子同志，许久不见。首长好，这就是能把鹰将威胁到的装备啊，真是华丽。刚才我们似乎没有看到你出现在这里，还有你是怎么瞒过警备组来到这里的？是这样的，开启动态伪装，光学隐身效果。感情不是警备系统无能，而是蓝兵太牛了。其实这个功能在6代机上就已经实现了，只不过它并不是主要功能，在军事竞赛上的占分比也比较小，所以很少有人关注而已。那这个技术造价成本怎么样？至于价格，不过也花不了多少钱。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也可以帮忙。我需要，我现在啥也没有，他们空军陆军都有了，就我没有。邓司令，接下来可以为海军的武器设备进行升级了。海军需要升级些什么呢？肯定航母啊！我们海军打算升级航母。行，那就航母。真的吗？窝耶！当然是真的。如果不是这次机甲测试耽误了太多时间，按理来说早就该帮海军进行改造升级了。为了表达歉意，这次就对海军的航母进行一次彻底的大升级吧。彻底的改造升级，小蓝子同志，你说的都是真的吗？放心吧，小蓝子同志的升级速度还是很快的。而且很靠谱。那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就拜托蓝兵同志了。既然答应你了，那就肯定是要做到的。不过在这之前，我还有其他的事情要做。还有什么事情？没什么，
无非就是让军工部的人开始着手对纳米机甲的量产以及海底采矿事宜的规划，因为其中一部分矿物是可以用在航母改造升级上面的。好，磨刀不会砍柴工。我现在发送一个坐标，先把航母开过去吧，到时候也方便检查。没问题。那个，能不能让我也试一下这台机甲啊？那您请便。咱也是开上机甲了，这太神奇了。一旁的刘国梁和万志毅都羡慕坏了。老万，你知道我现在最大的感受是什么吗？什么？我感觉现在的我已经可以重新入军队，争取一下今年的兵王了。哈哈哈，那你加油。万志毅和刘国梁同时将目光看向还站在一旁的李安。两位司令，你们要干什么？我这次过来就是想要将量产纳米机甲的技术交给你们，接下来的量产就由你们来负责。万司令那边已经下订单了，初步预定500台，组建一支纳米机甲精英小队，就由李老来负责了。小兰子同志，刚才你说的是让我来负责量产？放心，这个量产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困难。待会儿我会给你们发送一份图纸，按照这个图纸来制作，剩下的就只需要原料定时投放就可以了。难道又是流水线？是啊，这样一来对你们来说就不会再有什么技术性难题了，只需要控制好材料的投放以及流水线的启停就好了。好的，我知道了。纳米机甲这种高科技产物居然能用流水线来做。将图纸发送到李老的邮箱。发送完毕。小兰子同志，我看到你发送的图纸了，稍等一下。有什么问题吗？你确定没有发错吗？这份图纸为什么会这么简单？这估计很快就能制作出来啊。那这些事情就麻烦李老了。不麻烦，应该做的。蓝兵部队那边传来消息了，航母已经开到指定地点了。事不宜迟，我们现在就出发。蓝兵凭借小手工的技能，分别给空军、陆军升级改造出了6代机和电磁机甲坦克。海军司令邓敬业都快急疯了，所以蓝兵决定直接升级改造海军利器全天候空天航母。我们走吧，直接飞到航母上。好啊，我也。通过某港口，司令让我们把航母开过来做什么？航母不是刚刚进行过检修吗？难不成是上次任务中出现了什么问题？检测到有不明飞行物在快速接近，紧急警备。究竟是什么东西在接近？不清楚，但能够检测到是2个没有备案过的飞行物，正在以10马赫的速度朝着这边飞来。所有人进入紧急战斗状态，千万不能让那个不明飞行物接近航母。而就在这时，指挥官的声音响起来了：战斗状态结束。那个不明飞行物是邓司令？什么？怎么会有2台机甲？可联系我的只有邓司令一个人啊！这到底哪个是邓司令？这台机甲看起来更强一点，应该是邓司令吧？首长好。你们认错人了，我在这。邓司令，我来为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蓝兵同志。你们别看他年轻，现在他已经是南方战区军工部的总负责人了。这次我请蓝兵同志过来，没有别的事情，就是请他把航母进行一次全方位的升级。航母还全方位升级？你们有什么想说的，尽管说。报告邓司令，我有点好奇，咱们这艘航母还有什么地方是需要升级的？我既然来了，就是要对咱们这艘航母进行一次统一的升级，毕竟是象征着军事实力的标杆，必须要做好看一些。接下来就麻烦各位了。那我们什么时候开始正式改造升级？现在呗，但我的建议是，不如重新造一艘新的。小兰子同志，你可能不太了解，这艘航母的服役时间还很短，它上面装备许多性能其实都是世界顶尖水平。世界顶尖水平，在我这的你懂得，您甭管了，我给你造出来就完了。那你需要什么，随时跟我说。你们先把航母开走吧，因为比较占地方，而且也没什么用了。那就继续巡航吧。回到军工部后，蓝兵手指在键盘上快速敲击，整理资料和图纸。航空母舰改装全天候空天母舰规划方案，嘿嘿，这次设计我还是比较满意的。这小兰子同志，你确定这是航空母舰？是啊，8和16发冷核聚变空天引擎，超远距离电磁轨道炮，还有激光防御系统，怎么样？可以吧？只是做了一点小小的改变而已。你管这个叫一点点？那小兰子同志，这艘航母的代号是什么？不如这艘空天母舰就叫凌霄号吧。凌霄号，好，取自凌霄宝殿之意，扶摇直上，直达天庭。从现在开始，这次改造计划全由你来指挥。肯定我全权指挥啊！哈哈，也是。如果有人不服从命令，你就让他直接来找我。因为有之前的6代机和电磁坦克流水线的加持下，蓝兵稍作改进，不到1周就把凌霄号空天母舰造了出来。咱们的空天母舰造完了，想不想看看？这才1周的时间啊！等我叫上老哥几个一起去。OK， 随时恭候。几分钟的时间，海军司令邓敬业穿着机甲，抓着海军和陆军司令前往航母工程部。这还是航母吗？太恐怖了！老万、老刘，我们这艘航母改造的怎么样？行，真是好饭不怕晚，被你给等到了。老邓，你真是狗屎运啊！行了，咱们上去吧。
我设计的这艘航母基本不会在水里待着。什么意思？还没最终完成吗？不是，已经完工了。这艘航母的定位是天空堡垒，这样视野和信号都会好一些，机动性也极强。你等等，你意思这航母可以飞起来？这么大个铁疙瘩飞上天去？当然，传统航母没前途的。啥？这也太牛逼了！我靠！行了，咱上去吧。我用了3个冷聚变核心，稳得很，带你们飞一把。于是3人登上了凌霄号空天母舰。由于武器设备太过于强大，咱们先不测试了。我先带你们绕蓝星走一圈。这过分了，哈哈哈哈！不过我喜欢，我也。鹰将白房子，不好了！刚得到消息，一个巨大不明飞行物飞过咱们的领空消失了。什么？查清楚了吗？查清楚了。是，查清楚了。你管这叫不明飞行物？快说，是什么东西？好像是龙国的航母。什么？航母会飞？是这样的，龙国会飞的航母，而且速度极快，而且他们好像故意没做伪装，然后故意飞过咱们的领空，好像就是让咱们看见。这怎么可能？数据准确吗？数据准确，而且咱们反导弹系统根本锁定不了他们。完了，这龙国的科技都远超我们的科幻电影了，这技术就是再给我100年也赶不上了，这下彻底完蛋了。爽不爽？各位，我怎么感觉咱们龙国有这个空天母舰、6代机、电磁机甲坦克，已经所向披靡了，其他武器研究好像没什么太大必要了，感觉跟做梦一样，真的。不，你没做梦，这都是蓝兵的科技硬实力啊！就这样，蓝兵带领龙国科技真真正正的进入了一个全新的纪元。以鹰将为首的几个国家也不敢造次了，世界和平估计能保持大几10年了。而蓝兵也选择了退隐，没有人知道他的去处。当然，他钱也挣够了，谁知道他去哪逍遥自在了？其实我还偷偷造了一套更厉害的机甲。蓝兵研发的类似于钢铁侠的可穿戴机甲，各个部分已经制作完毕，接下来就是把它们都融合为一体了。你们都放轻松点，别说周老接住了，就是没接住，甚至从几层楼的高度丢下去，也不会出现任何意外的。你可真是吓坏我这颗老心脏了。好了，回纳米实验室，将这最后的一块碎片组装上去，纳米合金外骨骼机甲就大功告成了。能源安装启动，终于要开始了，最后的组装了。耶！我的天啊，我已经开始想象这个机甲的功能了。纳米合金外骨骼机甲装置正在适应能源，当前进度为5%。大约过了10几秒的时间，进度条终于被填满。守卫尖峰 SW1 号启动成功。小篮子同志，之前你答应我这套机甲的测试环节由我负责的，现在可以开始了吗？不应该由我来测试吗？之前那套外骨骼就是我来测试的。切，之前的外骨骼机甲让你测试了，这个还让你测试，怎么好事都让你占了？你们俩可真是都多大的人了？我已经准备好了。哼，好，纳米合金外骨骼机甲首次测试正式开始。为了这次测试的资格，陈一鸣不知道求了蓝兵多久。在过去的2个月里，陈一鸣开车接送、买早餐、安排小灶，就差跪下求他了。好了，你先走到这个外骨骼机甲跟前，然后看着他眼睛的部位。检测到对象，正在启动生物基因光谱识别。生物基因光谱识别还有这种功能？沈老，这是个什么？菜谱识别是什么东西？是生物基因光谱识别，也就是 DNA 识别。这太牛波了吧也！扫描成功，已锁定使用者身份。守卫尖峰 SW1 号已进入运行模式。小篮子同志，我是不是可以开始测试了？可以开始了，把手放到机甲胸口上的冷核聚变能源核心上就行。好。哎呦我去，吓我一跳！神经元开始连接。这也太神奇了吧！我的力量好像还变强了，对身体的控制也变强了许多。神经元链接不仅能让你控制外骨骼机甲，外骨骼机甲也能反过来帮你控制自己的身体，只需要大脑发布命令就可以了。这太爽了吧！我试试啊！这个行，力量都增强了不少，这才是真正的外骨骼机甲吗？一旁的科研人员顿时有点羞愧，脸色红了一下。哎，也是，我们跟蓝兵比个毛线。蓝兵介绍了这套机甲的2种待机模式。待机，没错，我为其设置了待机功能。这样的话，使用者就可以一直将这台外骨骼机甲带在身上，在遇到危险的时候，第一时间机甲会对使用者采取保护行动。就是说，机甲会变成可携带模式了。对，你试试看，只需要你动一个念头，机甲就会采取相应的收纳模式。好，我试试看。待机，我靠！居然能浓缩到这么小，那如果上战场的话，都不用带额外的设备了。这个体积完全可以当做秘密武器使用，不是还有第2个收纳模式吗？一鸣，快展示一下！切换收纳模式，附着在胸口，这个收纳效果简直绝了。
反观之前的外骨骼机甲，要用那么大一个箱子装着，这两个兄弟简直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怪不得要用纳米技术，简直是太超前了。我们发明的就是垃圾，怎样？有本事你去跟小篮子同志比比。还是这样来的好。玩够了就开始下一项测试吧，测试一下你擅长的飞行模式。飞行模式？发明的不是外骨骼机甲吗？怎么还有飞行模式？还能飞？你们快去打开穹顶。好了，现在可以开始了。切换飞行模式。你倒是飞起来啊，真让人着急。飞快一点会吗？我设计的飞行模式速度可不止这样。是，这就是高空的风景吗？再见了妈妈，今晚我就要远航。他之前虽然是开战斗机的，但那都和外面的景象隔着3层防弹玻璃，而现在通过神经元连接，他感觉飞在半空中的就是自己一样。这速度，还有这强大的控制能力，感觉躲个子弹都不是问题啊！好了，直接提升到8000米的高度。多少？他好像说是8000米。8000米，真的要升到8000米吗？不如我们先飞个1000米。我让你怎么飞就怎么飞，别再废话了。啊，好，飞行到8000米高空。报告，我现在已经抵达8000海拔的高空，这种感觉简直是太棒了。不行，我也得测试一下这个机甲。这个机甲肯定是要在第一时间时装到我们特种兵部队的。小篮子同志，现在我们已经有了制作纳米合金外骨骼机甲的经验，在材料充足的情况下，如果我们接下来还要再做一个机甲，需要多长时间？2、3个小时吧。2、3个小时？我没有听错吧？蓝哥、兵哥，咱有没有可能现场再造一台机甲，或者让一鸣停下测试，让我试用一下这套机甲？别急，我现在开始给你安排2号机甲。多谢兵哥。好家伙，说做就做，真当外骨骼机甲是大白菜是吧？于是蓝兵转身来到沈一年等人的实验室，冷核聚变激发器再次启动，激活成功，束缚稳定器开始介入。很快，一块新的能量核心便被制作了出来，同时纳米金属的编译也进行完成。装上核心，你就可以开始测试了。好，切换飞行模式。现在终于轮到我了，飞行高度暂定为8000米，升空你不用念出来，你自己脑子里面想象就好。李安抬头，然后就看见了正在天空高速飞行、急转悬停、测试的不亦乐乎的陈一鸣。现在轮到我了，追上去。实验室里，哪怕脖子已经开始发僵，众人都舍不得将视线从2个人身上移开。太夸张了吧？这哪里是外骨骼，简直就是机甲了。感觉像是只有点电影里才能看到的画面，真不敢相信，这竟然是真的。不愧是蓝兵同志啊！之前他说我们外骨骼机甲不行的时候，我还有点不服气，而现在，我有些好奇，如果这2套机甲拿给万司令和刘司令他们看，他们会有多么震惊？那还用说，这东西感觉比之前的坦克之类的要强多了。但问题就是，这样的产品究竟能不能实现量产？的确，如果能批量生产、时装军队的话，那我已经不敢想象，那会是一支多么强大的队伍了。